老粉丝啊，都知道，一说老翻场的时候翻译啥呀？来个党亮，来个党亮，康茂才党陈友谅。那您听我们演员唱的呢，一般是京剧版本的。我们先生的唱京剧也唱过这个剧，太平歌词版本的，我相信您各位听得非常少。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作品啊，其实是我们先生的一个私人定制，这是当年小时候在家里给张云雷专门写的一个作品。所以很有意思，我们有请陶云胜带来太平歌词，康茂才党陈友谅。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大家雷鸣般的掌声。头两天刚在这儿唱京剧啊，然后今天呢又很荣幸的参加了钢丝节这个盛会，啊，唱一段党亮呢，还比较有纪念意义，因为什么呢？这是师傅教的。然后呢，上一次演出党亮也是一个大型的文艺活动，也是郭老师的相声专场，那还是11年前，啊，时间过去已经很久了。那么我说这话什么意思呢？因为这个节目呢有点生疏了。万一站在这儿唱的有什么崩瓜掉字撒汤漏水的呢，望各位天津的父老乡亲叔叔阿姨爷爷奶奶哥哥姐姐弟弟妹妹们多多的包涵，我这儿给您鞠躬了，谢谢。头一句你看就有特点是吧？太平歌词讲的就是鼻腔共鸣。平常说相声的时候，我也老跟大家科普，啊，就是唱太平歌词的特点就是鼻音。若弯抹江山论兴亡，所以唱太平歌词必须得有鼻子。对，当然了，光有鼻子没鼻孔也不行。改练若弯抹江山论兴亡，群雄聚义舞刀枪，张士诚陈友谅兵强壮，那安徽还有那朱元璋，战太平花园深陷丧，懦弱的那朱文逊一跪身亡，九江口不闻是桥西，那北汉人马大半伤亡，中军帐军师传将令，那康茂才打赌要去秦王，点起了500刀斧手，烈烈轰轰出了营房，坐在了马上心惆怅，不由得豪杰怒满了胸膛，那西吴王为平天下把旨讲了，在这江东桥下紧紧的埋藏，满营将官去拆网，淡淡的不拆某家还尽量，因此发笑在辕门帐，只晓得那刘伯温脸无光，他那里把我是难笑亮，他道我胜不过那北汉王，在宝帐怒冲冲三级掌，骨头多印两正墙，他
倘若我擒不住那陈友谅，阁下人头挂在了营房，兵塞进来不塞广，将塞谋来打在钢枪，我吩咐声众三军把土台上，猛回头是又来了那惊慌失措的北汉王，北汉王皱双眉，扑簌簌珠泪儿往下垂，那战鼓儿不住地咚咚咚咚打，催了命的金锣是苍啷啷啷不住地追，在前面走的陈千岁，后面跟着一伙贼，半死人来半死鬼，各对各脸上带着土灰，好意思佛爷立了宝位，又好似罗汉武有那袈裟配，那康茂才看把心儿碎，不由得豪杰两眼黑，想起前朝兵对垒，那三国好汉斗雄威，关云长挡住花荣道，要捉曹操老奸贼，今日里相逢在江东桥内，我比关公他比谁，美不美来江东水，亲不亲来故乡水，我开眼来叫声倒云的鬼，你报上明白我好把这命追，陈友谅被雨先吹泪，这康贤弟何必把我难为，贤弟你必不小两岁，你耳不聋来眼不黑，明知道愚兄我无路退，你又何必顾问我是谁，我好比蛟龙离了海内，我好比凤凰无有翅飞，我好比离群哀雁失了南北，我好比虎落平阳难把这汉回，贤弟你玉堂金马登了王位，你就高抬手饶了愚兄这一回。康茂才闻听高声的骂，骂了声陈友谅无义的冤家，我修书原叫你是暗暗藏家，谁叫你领人马夺取中华，我朝中刘军师阴阳八卦算就了，你君臣丝毫不差，你好比那秦昭高指鹿为马，你好比那则秦火儿买主帮家，你好比那王莽则是称孤道寡，你好比那毛延寿哄娘娘怀抱着琵琶，青铜刀一举威风潇洒，顷刻间管教你血染黄沙，燕尾巾旌旗招展飘袖带，那三声
炮响震九霄，五百儿郎分左右，有那刀枪剑戟放光豪，陈友谅叩首忙来到了，我师尊一声贤弟你听个根苗，一般儿郎遭火炮，这一般的儿郎顺水漂，现如今一十八计残兵败将倒，我求贤弟饶了愚兄这一遭。康茂才闻此言是哈哈大笑，叫一声三军你听个更妙，养兵千日用兵少，你多带马绳少用刀，生擒活捉陈友谅在那黄罗保障显功劳，众儿郎一个个是齐呼号，陈友谅魂魄上了九霄，今日里好比是花荣道，贤弟你比关公我比剑曹，关公饶草三不死，你念在了同窗饶我这遭。康茂才闻此言心一跳，这一语好比是扎人的刀，我比关公实难比，你比那奸曹就不差分毫，我念在了同窗恩义好，我今饶你这头一遭，我摆下一字长蛇刀，满怀义气就放了剑鞘，众儿郎一个个是唉声叹气，大英雄长叹一声我心内焦，悔不该辕门来发笑，悔不该玉泽把香烧，关公犯罪刘备饶，豪杰犯罪怎能够饶，悄悄回应速去报，就是老爷放了骨胶七星剑，把头削一枪的血洒阵袍，好汉一个雄不服了，汗马功劳一胆抛，江东桥前恩重义好，留下了美人在那半步飘。感谢陶阳。熟悉德云社的观众。